Congratulations， 恭喜大家成年財源廣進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！ Rise up, be the best you can be. Rise up, be the best you can be. Be the best you can be. I'll be the best. 大家好，我是艾菲利律师。我们这边天天帮助大家实现他们的美国梦，帮他们搞定他们的移民身份，然后非常荣幸那么多华人给我们服务的机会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祝你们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心想事成，希望你可以实现你所有的梦想。谢谢大家。